号台风米娜正悄然逼近，是否将直扑台湾及广东沿海，引发关注。第17号台风米娜正在菲律宾附近生成，预计将以每小时15公里左右的速度向北偏西方向移动，强度逐渐增强，有望在17日晚上至18日白天加强为台风，并可能于18日夜间至19日白天登陆或接近我国台湾及广东沿海地区。据中国气象频道分析师信息预测，米娜可能成为一个实力较强的台风，并且下周有较大几率影响甚至登陆我国。气象部门提醒，未来西北太平洋上台风活动较为活跃，华南沿海等地需及时关注预警预报信息，做好防御准备。